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或许你还记得，去年10月，美国出现史上第一个被罢免的众议院议长，没想到才不过半年后的现在，新议长再度面临被罢免的危险。I am not resigning, and it is, in my view, an absurd notion that someone would bring a vacate motion when we are simply here trying to do our jobs. 跟上次一样，罢免危机的症结在于议长所属的共和党内不同派系对一些议题的立场分歧，而且很难化解。但这样的内斗其实影响到的不只是美国国会运作，更卡住了美国对乌克兰、以色列和台湾的军事援助。其中，乌克兰的战况最危急，最需要美国尽快支援，否则外界认为有可能今年内就会战败认输。这集就来看看美国国会到底在争什么，乌乌战争打得怎么样了？如果乌克兰战败，会发生什么事呢？去年12月底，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来到华府与美国总统拜登会面。拜登当面强调，他和美国人民都不会抛下乌克兰。然而，对乌克兰、以色列和印太地区，包含台湾的援助案，却在美国国会卡关超过半年。按照美国立法程序，这个追加预算要求呢，必须要经过国会两院审核、删修和表决通过，最终才能由总统签署生效。而参议院经过一番辩论之后，已经在今年2月通过一个总额950亿美元的版本，反而是众议院迟迟没办法进入表决。关键的在于，不止美国的民主和共和两大党对于这一些援助外国方案的具体内容有不同意见，共和党内也有派系斗争，右派共和党议员认为本土利益优先，不希望对乌克兰提供更多的援助，反而是一定要把加强美墨边境安全、解决非法移民问题的措施纳入法案当中，否则呢就会投反对票。但怎样减少非法移民又是一个争议很大的议题，两党还在协商当中，还没有找到共识。再加上目前众议院的组成结构，共和党只是微幅过半，只要有少数议员跑票，法案就没办法过关。想要单纯援助外国，会被党内右派否决；想要强化边境安全，民主党又认为共和党提出的措施太严厉。然而，以哈和俄乌战争的情势不断变化，都需要美国出手援助。现任议长强生因此呢，就提出把援外法案拆分成独立法案的想法，也就是针对乌克兰、以色列、台湾的援助计划各是一个法案，至于其他国安的需求，包括 TikTok 禁令等细节等等，另外包括在这个法案里面，这4个法案都单独审议和表决。那这样一来，可以创造更多的妥协空间，让两大党各派系在个别议题上找到最大公约数。没想到提出想法之后呢，却有2位共和党右派议员因为法案不包含边境安全议题，先后威胁要提出罢免议长的动议，让强生相当头痛。We have to have a united front, and we have to have our members work together, and we'll be working today to do that very thing. Look, we are in unprecedented times. Okay, we're in dangerous times, as has been articulated here, around the world, and here at home. 为了安抚共和党右派，强生连忙找来前总统川普帮忙。握有强大共和党号召力的川普，在上一任议长麦卡锡面临罢免的时候，选择沉默不表态。但这一回公开表示支持强生，也说威胁要罢免的议员也是他的好朋友，希望大家暂时放下恩怨，为了更重要的议题携手合作。那么强生保得住议长位置吗？更重要的是，援外法案还会继续卡关吗？接下来有几种可能性。首先，民主党议员一直主张众院应该要针对参院已经通过的法案版本进行表决，这会是最快通过援外法案的方式。但以现在两党议员的立场来看，恐怕很难拿到足够的赞成票，因此可能性最低。第二，强生主张拆分法案，单独审议和表决。在拜登表态支持之下，如果真的进行下去，或许是最有机会通过的。但话又说回来，等于在每一个法案上都需要赢得朝野两党足够议员的支持。只要哪一个法案过不了，就得重新再来。例如援助以色列，虽然可说符合美国的主流民意，但部分民主党左派议员就认为，在以色列大规模攻击加沙的情况之下，不应该再给更多援助了。
而就算这4个法案都顺利过关，送交参院表决的时候，会不会又碰到困难，也很难说。第三，如果强生真的面临来自党内的罢免动议，而且还真的被罢免了，那么立法程序就会被搁置，得先花时间重新选出议长，这样会耗费最多的时间。总之呢，不论是哪一种状况，援外法案的通过都还存在很多的不确定性。以色列才刚刚被伊朗攻击，中东有冲突升高的风险，台湾也需要美国的军事融资来充实防卫能力。但看着美国国会立法卡关，最急的肯定还是乌克兰。Ukraine does not ask too much. It is all absolutely realistic, and it depends only on the political will of our partners. Putin can fill with his aggression only the deficit of world's decisions.Deficit that takes too long. It is possible to win this war, but deficits do not advance victory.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从去年下半年以来就反复强调，急需西方国家持续支援，尤其是用来争夺制空权的战斗机、防空设备以及前线的火炮，否则真的会输。美国媒体 Political 分析，乌克兰已经经不起外援一再拖延，有前线士兵甚至透露，4个礼拜才分到1发炮弹，感觉实在很难打下去。英国军事专家表示，乌克兰面临弹药、人员和防空设备的多重短缺，而最近政府修法，为了补充兵力，让疲惫不堪的前线士兵有喘息的机会，把强制征兵年龄从27岁下修到25岁，更引发不小的争议。Я військовослужбовець діючий. Звісно, хочеться, щоб хлопці відпустили після хоча б 36 місяців. Більше мене вимог немає. Хочеться, щоб хлопцям дали відпочити. 最令人担心的还不是人力物力短缺，而是如果民众和士兵都觉得一定赢不了，士气崩溃的那一刻，就不会有人愿意为国卖命，而乌克兰也将被逼上谈判桌，跟俄国求和。那即使不愿接受被占领区的主权属于俄国，也只能默认现况，无限期失去国土。英国专家说，随着天气变暖，俄国应该会再发起一波夏季攻势。虽然目前策略还不清楚，但某种程度来说，甚至不需要再打下非常多的乌克兰国土，只要证明乌克兰无力维持现况或反攻，就能达到打击乌克兰民心士气，以及让西方国家放弃援助的功效，距离胜利也更进一步。那除了美国之外，今年1月针对12个欧盟国家1万多人的民调也显示，大部分欧洲人虽然还是支持乌克兰，不希望俄国获胜，但只有1成认为乌克兰还能够完全胜利。绝大多数受访者都认为乌克兰恐怕要接受某种妥协的方案。匈牙利、意大利、希腊等国的民众甚至认为自己的政府应该要劝乌克兰走上谈判桌，认赔杀出。各国民意恐怕会影响欧盟援助乌克兰的意愿和力量。英国军事专家认为，如果美国和欧盟对乌克兰的援助力道不足，俄乌战争有可能2024年内就以俄国胜利画下句点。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有观众留言问说，请问节目组有考虑过把视频升级成4K 画质吗？现在的1080p总让我有一种不够专业的感觉。确实啦，现在是4K 画质的时代嘛，那如果把我们的影片放在4K 的大电视或尺寸比较大的荧幕上来看好像会有一点点不够。不过话又说回来，其实用手机或平板收看我们的影片的呢，还是占绝大多数啦。以最近1个月数据来看，超过60%。那在手机和平板上，4K 和1080p 的差异还是有，但不会到非常大。另外，我们的设备呢，也确实可以用4K 解析度来录影和后置，但档案就会比较大嘛。那传输啊、运算啊等等步骤，对电脑的负担就会比较重，处理速度就会因此慢一点点。那如果全部都改成4K 的话，每支影片都会需要更多的时间，对发片效率来说呢比较不利。那整体来说啦，
就是虽然影片画质也是专业度的一个元素啦，但是在制作时间考量之下，我们会倾向还是先把脚本内容做好更重要，对专业度的影响也会更大。当然，如果我们有更快的电脑，就可以在相同制作时间之下，把现在的影片全部升级到4K。这个呢，就是钱的问题了啦。那如果有够多人呢加入 YouTube 的频道会员，说不定有机会哦。总之呢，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汉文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